你跑哪里去？公子都抛弃我了，为何不走？ 那勾画与骗我说合作，却想要独吞五两六五，而公子和我夫妻一场，竟也对我毫不留情。无风之人，何来情？可我心不在乎。 我不信。我没有骗你，我的确是孤身白衣孤。当年我逃离密道，掉落山崖，撞到头部，失去记忆。典珠把我带了回去，骗我说我是他徒弟，叫我收养，为他卖命。然后呢？ 后来我一点点恢复了记忆，假意继续留在他身边。我跟公子说过，两年前我曾下毒毒杀典珠，典珠中毒之后，当时无风手里竟然取消了风雨不该的无风理会。通过这两件事儿，我才推测出无风的手里就是典珠。 所以我才一直为无风效命，为的就是终有一日我能杀掉典珠，报仇雪恨。如今无量流火在我手里，我可以消灭无风，杀掉典珠。我已经全盘托出了，公子可否放我一马？交出无量流火。 我就放了你。如果我不愿意呢？消灭无风，对空门也有好处。 公子为何不愿意？无量流火绝不能落入外人之手，而且我怎么知道你会被骗我？ 相逢中稀松，什么刀锋如怀中破晓，把夜色刺痛。纸上的来钟诀签。
下笔却苦涩难言，小人爱恨太痴缠，心却留一半。你无心擦肩我太眼，留下的瞬间，岁月的凉凉我听见，门开了一扇。喜欢都是后天的，没有谁生来就喜欢谁。公子可喜欢？没想到这月桂墨香真能让人心静心安。那我以后经常为公子磨墨伴读，此生常伴公子左右。云阙中飞蛾潮裂或相拥，纸上的来终绝前，却用半生来偿还。星月装点的双眼，却盛满离散。哥，你就这么让尚未言走了？只为一瞬间，我值得。放走我不可能放他走。放他走。为何不甘？你说愿归乡，让他走。难敌没坚决，我说生命还是跟我过。却奢求最后的停留，你没有回头，我却还在原地等候。天越晚，心越乱，紧拥抱到风取暖，可悲可叹，只怪夜色伤情。